不要真的整个院子，虽然我整了，他做梦都想拥有一院子的花墙。但经历过花种成了再被网友嘲笑，但又看不下去，只能亲自带花上门指导之后，我以为我们行了，所以开始挖地准备改良，突然把剩下的也种了。但我没想到下了一晚上的雨啊，我的花池变成了鱼池，我的花土也变成了泥土。这也没事，晒两天就行。然后就下了一周的雨，但是泽西又来找我了。我以为无力回天，他说能给我带点多肉，咱们种房顶上。然后我就看到了这一点多肉。这也太多了吧，这个上面不是只有这么高吗？对对对，要多肉刚刚好、啊、哦对对对，哎呀，咱们这是要拥有一个多肉垂钓的大门了。先去花市补充点好活又便宜的，不过这比起在西带的这修复有点嫩气啊。不过买了这么多也就花了30块钱。是，咱这从买花材开始就偷偷学艺，但是当然还有常规节目。送点把小的给我吧，一包杀菌的，一包打虫的，好不好？叫白嫖的快乐。来吧姐妹，在西多肉小课堂正式开课。泥炭土又轻又防水，但是单又会板结，所以得加6层五花八门的颗粒土，比如珍珠岩，让土壤透透气。当然你预算高就换成这个轻石，不容易粉化，还挺轻。为了省钱，咱是混着来的，家里要有沙子等也能对点，再加点智识，这个可是发根利器。选择困难症呢，你就用彩虹石，里面各种颗粒土，这光加石头也没营养啊、哦。咱得来点羊粪，再加点鹿沼土，让土壤偏一点的酸性，加点缓释肥，让它慢慢的释放营养。我当年还是小白的时候，一个种花的大神推荐给我的东西，就很便宜。就现在大家不是都用那个小白药啊、小粉药啊什么的杀害虫啊、杀虫卵吗？这个又便宜又大碗。哎，证明你们还是自己截图吧，这个倒一点就行，然后加水把土拌均匀就行。哎，考点来了，那加多少水合适呢？拌好你的土。然后它是一坨吗？嗯，这种就水多了，软化它不会成一坨，这很湿润又不成一坨就可以了。对，那种多肉前要怎么准备呢？得先把原来土和根给它抠了，晾几个小时之后呢，泡多菌灵，再晾干就可以种了。不过刚刚就是正确的教科书式种法啊。嗯，然后我的野路子是什么呢？直接把它插在我的那个营养土里面就得行了，就不管它了。然后我试验之后，因为我是教科书的种法，死亡率跟这种种完的死亡率基本上持平。那行，那我们也用野路子，但是这个枯叶子一定要揪掉，霉菌腐烂都是从枯叶才开始的。得嘞，准备好咱就开种。哎呦，这还得先把水扫。哎，这有洞。有洞好啊，这花池的排水口也有，我们要先在最底部铺一层陶粒，它的空隙大方便排水，再薄薄的撒一层我们拌好的土，然后咱这就可以种花了。好大一颗哦，这个。对，所以说我跟你说是老庄啊，这个巨无霸。哎呦，哇，没掉啊，没断没断。这栽西带都是能掉下去的巨无霸呀，这种都给它摆在边边，不能垂掉再给它摆中间。摆好位置的多肉呢，咱就可以给它栽土了。当然这么麻利的手法那必须得是栽西啊，多肉的生存能力呢是非常强的，甚至直接把叶子捋下来，随便把枝丫插一插都能活。这掉下来的叶子和多肉的坨坨不要丢啊，只要它有芽点斜着插土里，过段日子人家又是一头小多肉，你们可得好好长啊。这个房顶就要靠我们今天种的这些扦插了。最后呢，再给多肉盖一层铺面，防止营养土被风刮跑了，然后就大功告成了。哎，我怎么感觉这一不小心还造了个花镜呢，还挺好看。等你们这波长大了，我就靠着你们发家致富。姐，你在小秘密种啥？这都被你发现，我本来想你哪天看到开花了感叹一句，这是哪个英雄给你种下的？你就是我们小院的英雄。哼，我们的菜都能吃了。小菊，你花种的不怎么样，这个菜长在这儿还可以，我真的是好开心呀。也行，吃了这一波下波还有，这也算是小院的第一波收获了吧。